大家好，欢迎进入今天的大家工作室。今天咱们利用散件给大家制作一款太阳能充电的太阳能充电宝。很多朋友也是利用这一种免安装的制作过，但是这一种不太怎么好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咱们这个地方有很多的黑色的东西大家可以看像是这种黑色的地方。一个黑色的点之后就建议大家不要再使用了，因为你本身的电池是全部并在一块的，一旦有一块电池出现接触不良，那样的话将会影响整个并联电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充电宝的容量会越来越少。咱们今天给把这里改装一下，把这个免安装的东西直接去掉，直接全部锂电池焊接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出现这个情况了。这是一款咱们以前用过了，这里全部接触不良了。另外这个线路板不太怎么好用了，这个咱们就不要了。今天咱们用这个新的给大家制作一下。在买电池的时候尽量的先咨询一下厂家，他们这些容量是不是相同的，有没有经过检测，是否允许进行并联。如果是他们没有检测，也会导致电池的容量不同，否则后期使用也会越来越小。先把准备好的锂电池全部充满电，充电时需要一个一个的进行充电和测试，否则电池里面的电量不均匀，进行焊接并联之后，导致容量逐步减小。让电池全部达到100%状态，如果不到100%的，继续充电，将它们充到100%。在电池充电和检测时，一定要有耐心，一块一块的进行检测。如果没有达到100%的，继续充电，充满为止。检测完电池，咱们将这两个正连接电池的正负极拆掉。好，现在将咱们的锂电池整齐的排列好，咱们的胶枪进行固定。有时候胶枪固定的不严，或者粘不住，可以使用透明胶布再次进行固定。在焊咱们首先清理一下所有电池的正极和负极，必须全部清理。如果有锂电池点焊机，可以直接点焊，但是今天咱们手里面没有，只能用电烙铁进行焊接。现在全部清理完，咱们现在用电烙铁进行挂锡。咱们准备锡纸或者是湿布，焊接完成之后擦一遍，防止锂电池高温。有些朋友在焊接锂电池的时候他就是焊不上这个焊点。第一它是没有清理干净；第二，咱们在焊接的时候，跟大家说一下，首先放入电烙铁放在上面，然后轻轻的送焊锡，这样才可以焊得住。好了，现在焊接完焊点，咱们找2根引线，将它们的皮去掉，露出铜丝。完成之后咱池放进去就可以了。放入的时候注意正负极、正极和负极，看好正极、负极。放入。好了，将正负极焊接进去。
好了，焊接完成就制作完成了，咱们放入外壳，100%。然后一块6瓦的太阳能电池板，稳压器为2安。这样一款太阳能充电宝就制作完成了。咱们现在使用的太阳能电池板为1安充电，充电宝的容量为14安，大约14小时左右将咱们的充电宝充满。如果从普通智能机来说，4000多毫安的锂电池用太阳能电池板4小时左右就可以充满。在手机不用时，太阳能电池板给充电宝充电进行储存，基本够用。如果感觉不够用，可以扩大太阳能电池板。将太阳能电池板换成2安输出即可。此充电宝为双输入双输出。如果太阳能电池板2安感觉还不够，那么继续扩大，还可以继续充电。这一种太阳能充电宝，相信很多人都使用过或者是见过。这一种设计的太阳能电池板小的太多，只能支持10点充电。像如这种小型太阳能电池板，如果给咱们的大型充电宝充电的话，大约需要1周左右。可以对比一下2块太阳能电池板的大小，大约相差5倍左右，与咱们自己 DIY 制作的这一款太阳能电池板充电相差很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咱们给大家做到这里了。这段视频比较简陋，原创不易。如果喜欢，请给我们订阅、转发、点赞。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咱们下期见。